那这个部分呢，就是说我告诉各位，就是说我们不是口说无凭啊，那只是光说不练。那现在就是让各位啊，实务上就是说能够取得这些资源啊，那各位对了解了以后，那再来的话，这个就是说，那还是一样啊，就是说行业这么多，那我要怎么做？对，那我又对没有开始，没有经验，也不懂得如何去取得这些资源，那我从何开始？那我现在呢这边就是提供啊，这个就是我个人的这些案例，跟各位来做分享。好，那首先对那个第一个礼拜我已经跟各位这个就是有介绍我自己，对，这个就是在不得已的情况之下误入歧途，对，然后去这个送报啊。那在我们那个年代因为这个其实工作是非常多，但是对一个残障者来讲，对，一个是工作机会是没有，但是人是很多。对，你那时候是60、70年代，60、70年代那时候，对，那时候这个台湾整个对经济蓬勃发展，对，劳工是非常多的，是供过于求。对，所以变成就是说，我们这一些就是比较类似的，那就是比较没有工作的机会，所以我那时候就是去找一个没有门槛的工作，就是送报这样子的一个工作。那第一周的时候，因为我没有这个就是很详细的跟各位来做分享，其实送报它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就是你不用拿钱出来，你只要靠你的体力你就可以创业。为什么？因为你是报纸是从报社来的，那报社他一定派报给你，从1号从1号然后到30号。那你送完报纸你这个就是月中可能你就报费就是报费已经收到了，然后你到月底才交给报社，那岂不是就是说你有充分的现金？那你这些现金的话，你就可以去应用甚至有的你可以再拖延1个月，那你是不是就多1个半月就可以应用所以这次是现金这次是现金的应用。好，那为什么就是说你送报，然后你可以累积这些财富当然，最主要刚开始我们都是还是学生就好像各位你读大一的时候，你怎么知道也要怎么样去这个理财，怎么样去创业，从来也没有去想过这些问题。但是呢，那时候你领到了钱，你有这些钱，你是会去请客，对，就是贪溜溜，对不对？赚多少就花多少。后来我想不是办法，对，因为把这些钱都花光了，那到头来那岂不是一样，都还是两手空空嘛？所以我在大2的时候因为已经送了2年了嘛，对，慢慢的已经累积了一些财富了，对不对？就是有几十万，对不对？那一些都是现金那所以呢，我后来就想说，那是不是就是说，因为送报的时候就看到很多那个工地都在盖，尤其是像这个新庄地区新庄地区是一个新兴的城市这边有没有住新庄的？住新庄哪里？复都新附近。新庄复都新附近。什么？复都新。复都新复都新的话就是思源路、中港路、福硕街就是那一些，全新庄我都非常熟。对，民安西路对，都非常的熟，还有到回龙丹凤对，我都非常熟。还有什么桂子路都非常熟，因为我跑遍了从这个三重新庄到这个五股回龙，对，回龙靠近树林的对，然后到这个板桥，我的范围非常的广。那时候很多工地在开工，对，那我当初我也讲说，因为我是不得已的，因为人家不让我送
所以呢，我只好就是自己去买报，自己去送，所以慢慢的累积啊，就是累积了很多的客户，从0个开始到我2年级的时候，我已经有几千份的报纸，几千份的报纸。那你想一想，那时候的报份啊，一份是150，啊，一份是150，那报社给你3折，就打7折，对，那你是不是有45块？那45块的话，你给学生，给送报生嘛，给他1半嘛，对不对？给他22块半，对不对？给他22块，剩下你是不是就赚了22块半？对不对？那你不要说多嘛，我们就取20块嘛，对不对？20块，那1000份的话就是2万，对不对？对，那你4000份的话是8万，对，所以对你说对，就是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然后去累积，对。但是你有现金的，你要怎么样子再去应用这些现金？当然是去投资买房地产。本来对不对？你送报而已，人家可能也看不起你啊，你哪有钱？对，结果对，那时候房子还蛮便宜的，布都新那边的房子，世园路那边的房子啊，一栋就是1层啊，大概100万，72年、73年，那时候才100万，对，那100万，对不对？算起来30平嘛，那1平给他3万多，对不对？好，那你对，当然对，你有能力买啊。对，那时候我是在新鲜街住，在市公所，因为市公所刚好就是在那个车站那边有一个公路局车站。以前住新庄的人啊，或者是住板桥的人都知道，中正路跟这个大关路啊，那个大关路那什么，到板桥的那个叫大关路嘛，对，交叉口里面有一个公路局的这个西站，对，然后在那边都是早上一大早就在开放，我们就是在那边。对，做开发，好，那这个就是啊，有这个机会，然后呢，就是说你这个就是去买了这个房子，大家会推广嘛。这个就是说你去送报的时候，那些这个小姐啊，那些这个售屋小姐啊，她就会跟你推荐嘛。对，那我想说，哎，这个对，啊，100万，对，也不算多嘛，就想说刚开始也是先买看，对。所以我那时候才大2，我大2是我们全学校应该是学校学生里面我是最早买房子的，我大2就自己买房子。当然那时候我是自己有贷款，对，好，自己有贷款，一下子要拿出100万也没办法，所以那时候还是有贷款。然后呢，贷款了之后，对我大概也不到半年吧，就把那个贷款还完了，对。然后因为你有第一间房子。你有第一间房子，你就会想说，那第一间房子你再租给人家，你就用租金来付你的贷款就好，啊，因为我在新庄，我在新鲜街那时候我就是这样，我就当2房东了，就是我租了1层楼，对，然后自己住1间了，那还有3间啊，那3间怎么办？租给学生啊，对，你就是说你付的这些房租叫学生来帮你付就好了，对，所以跟以房养房啊，所以我不用付租金，我住的是免费的。对，然后再把钱拿去买房子，一样，那就由这个就是说你买房子，对，然后再租给人家，租给人家又有租金的，租金又来付你的利息，然后1间、2间、3间是这样子做，对，那所以变成就是说这个也是一个一个钱滚钱的一个方式。所以刚才我们有讲到人脉是用人脉养人脉，对，那也是可以用钱来滚钱，对，所以对理财的方式，你一定要靠钱赚钱。然后人能卡，景气卡，你绝对不要说靠你的这个就是劳力啊，你要去赚，对不对？上千万、上亿的那是不可能的，你一定要以钱滚钱，啊，所以这个就是我要跟各位分享的，我们都不要去想说看清哪一个行业，都不要。今天最主要的先求有，我们先有，再求，对不对？再求好，对不对？你假如说没有第1桶金，你怎么有第2桶金？怎么有第3桶金？你没有去做，你根本就是不会发现说，原来还有这个好处，对。然后你这样子做了以后啊，对，报份对是越来越多。报份除了收报费以外啊，它还可以夹那个海报，那海报1张是5毛钱的，对不对？你假如说5000份的话，一天的话就有2、3千块可以净赚现金的，每天赚。而且我告诉你大家也不会说老实的
讲说自己是几份了，你可能给他多报2000份，对不对？他也不知道，你夹那个海报，对，还有一个广告收入啊。那时候当这个记者，他是5年吧，对，那时候70几年，那时候是5年吧，那时候连这个连那个县长什么县议员啊，对不对？市议员啊，他们根本就是怕你的，对，他怕你把它爆料，所以你那时候你在做广告是蛮好做的。你叫他买，对不对？10万就是10万，尤其是周年庆的时候，对不对？各大报社的周年庆啊，你叫他，对不对？做那个半版的广告，他就做半版的广告，要不然的话写是你在写的，所以那时候报社很好经营，所以那时候人家说这个联合报、中国时报他们记者出去那个公委弄一下，加了弄工对，就是这样子。对，所以那时候赚钱很好赚，对，又要拿，然后又要，对不对？又要跟人家，对不对？做一些这个不利这个当事人的这个事情，所以一般这个人家说文化流氓文化流氓都在讲记者，对，记者那是不对的，但是我是没有那样子，但是我看了很多当地的记者，他会这样子做。所以为什么我会后来会离开这样子的一个行业，也就是看到了一些老记者，他们可以骗吃骗喝，就是到各大企业去骗吃骗喝，对，而且对，说实在，大家说实在，当面就是面对面，大家是很讨厌，但是就是没有当面是很和气了，然后呢，私底下对不对又很痛恨，就很痛恨，开车不用驾照。开车不用驾照，对，那是怎么样？靠记者证就好。记者证的话可以通勤无阻对，你们可能这个就是没有感受到记者的威风其实现在也有，现在一些这个最有名的记者各大企业还是很怕他的。对，当记者不错，又可以认识很多人，然后呢又可以把自己的文章写好，然后呢又可以对不对？很多的有内幕消息。对不对？然后又话的话当 Q， 对不对？所以假如说有机会你要学习的话，当记者可以学很多。像现在那些电视名嘴都是记者出身的，因为他们平时都在跑地方新闻，所以他们知道的这些信息，对，累积起来那不得了。有点像那个王瑞德，对，他就是跑新闻跑出来的，对。但是呢，他们就是耍嘴皮嘛，但是缺点就是他们没有去创业，因为他们所取的就是这些资讯，然后用这些资讯去，对不对？去卖，可以讲说应该是卖资讯，对，去讲这些。但是他们讲的话，到底有几分是真的，几分是假的，这个没人知道了，就没人知道。只不过就是说我们可以从他们的行业里面去知道，记者是这个知名的这个记者是很适合开的，很适合开。以前是这样子，现在也是这样子，只是说现在的这个情况已经不如以前这么样的有力量。那讲到这个送报的这个部分，那我也觉得说，假如是这样子的话，那我现在人家尊敬我是因为记者的关系，那我以后老了怎么办？所以我会有这种危机意识，所以我在5年级，对不对？就是这个就是毕业了以后的那一年，对，我去就是因为在当地，这个就是说工厂很多嘛，尤其是化成路对，纺织厂那时候最蓬勃发展的就是纺织业，全基隆港口这个有80%的货柜80%的货柜是做什么？做纺织的，尤其是行销到全世界，对，尤其是中东地区。那时候对，我们看到去送报的时候，看到他们是拿着布袋去装钱，那个 LC 是拿布袋去装的，就是 LC 是布袋去拿布袋去领 LC 的，然后去每个月去领薪水是用布袋去领薪水的，这个盛况空前，所以我们曾经也是纺织业王国，那时候我在想说，我所有的这个就是说这个学科里面我想说，这个英文还算可以，因为我可以跟外国人沟通嘛，对，我也很喜欢讲话，对，所以呢变成就是说呢，
我是不是来赚外国人的钱？因为双报是赚，对，就是说赚这个我们国内的，而且是赚一个区域性的，有它的极限性。那我在想说，那我是不是可以赚外汇，赚外国人的钱？所以我在想说，那是不是投入这个就是这个纺织业？可是纺织业我一窍不通啊，怎么办？那当然先从这个学府开始啊，对不对？我就去开始去跑，就是去，因为毕竟早上要送报嘛，然后呢，对，白天，对，那当然就是要找一个工作来接，所以我就跑外面，跑报关，对不对？然后跑外务，然后去领 LC， 然后去领钱，跑这一些，因为我也想说，毕竟你要做生意的话，你也看得懂 LC 啊，对。LC 的条件到底是什么？对，你至少你要会看，因为你是这个算是小弟吧，对，人家也不会重视你嘛，所以那时候我就去，对，跑这些，然后跑报关嘛，然后再把那个 LC copy 起来，然后回家开始研究，开始研读，从这边开始去学做那个 LC， 看懂 LC， 如何报关，对，然后如何出口，从这边开始去学。那当然回到工厂，你就可以去认识，比如说什么纱，对，它是那个 polyester 还是棉纱，还是acrylic 的，还是奶弄的，对，等等，这些纱你都要会分辨。还有对这个织纱织布完了之后，对，它有布料，对，你要看得懂什么布料，比如说各位穿的这个像这个刘教授穿的这个是对不对正织品嘛？那王主任穿的是平织品嘛？对，应该基本上这些大家都知道，而且对你那一块布，对拿过来一看分析你要知道说它是什么纱，几支的纱，他们算支数越粗的像那个牛仔裤，那个10支的，那就越粗的纱。那细的比如说有到45支，越量越大的，数字越大的越细，对。这个都要分辨得出来，你至少你可以把一个步骤搞清楚，你到客人面前，你就可以分析给他听，对，用什么样的纱，对，1公斤多少，对不对？然后呢，织布多少，染整多少，染整还有反应性的，还有直接的等等，对，你在客人面前，你可以把一块布他拿给你的样品，你马上可以给他做分析，分析完。对，马上加上对，看你是 CIF 还是 FOB 等等，你要报价，马上看在他眼里，他就知道你很专业，是不是这样？一定就是说你要显示出你的专业，人家才会相信你。但是在这之前，对，因为毕竟我们送报去推销报纸，跟做这个大生意，这一笔生意下来是几百万美金对不对？不是这个几十块。几百块的那台币不一样，所以我觉得说我的销售能力还没有那么强，所以我又从这个针织厂，然后跑去这个正代学做销售，学做行销。大家也应该知道，正代厂是卖事务机器的，对不对？我从卖这个影印机、卖传真机、卖打字机、卖打卡从这边，然后挨家挨户，然后扫大楼，然后去卖。重点是什么？因为我要学做销售，就是把不可能变成可能，然后把自己不懂的，对不对？我要学到懂，然后把自己没办法克服的，然后借大家的力量。比如说正大，他就有很多的兄弟，很多的同事嘛，然后可以互相帮忙。今天我没办法销售，那就找王主任来帮忙。那王主任一出面，对不对？讲一讲，他就成交了。奇怪，我没办法成交，为什么他可以成交？这是技巧，就是之前我告诉各位。对，他可以说之以理，动之以情，若之以利，挟之以财。我就是没办法，因为我不懂。这个就是又是一本技术。对，好，那从这边就可以学到。那我在那边做了，对不对？1年多，我知道说，这样应该差不多了吧？对不对？这个就是事务机器可以给卖出去，而且卖事务机器比做其他生意还更难。事务机器就好像是这样子，董事长坐在这里然后呢，这个是米诺达的，这个是 Rico 的，这个是夏普的，然后这个是对不对？那个另外一家等等，调弄的，就是7家，然后摆在那边，然后就秀 demo，
然后由老板去看哪一家的幸福是最好的，是这样做白热化的这个竞赛。那所以当然就是说，从这里面去训练出来，当然就是最好的一个业务的一个形象，不只是比机器，还要比你的专业，还要比你的这个服务，还要比你对不对口才等等。这个对可能大家都没有碰过，但是这个都是我自己亲身去经验的。当然，我学会了这个之后，我到国外去，对不对？我有销售技巧，然后呢也会懂这个布料，然后对自己可以沟通，跟外国人就可以直接沟通，对，所以也变成销售变得很顺利，就可以拿到订单。但是台湾有一个缺点，就是没有3个好装置。就像硕报也是一样，之前大家那个赖同学就问我，说这个会不会这个碰到就是说，送报生自己当老板，对不对？我说有吗？对，这个很平常嘛，一样嘛。我想说这个基层的这个门槛很低，他们也一定可以这样子做。那我培养了很多人，一天对我要管理60个，我用 A B C D E F G H I J K L M N O P Q R S T U V 26个字母都排完了，对，送报生了就是说用这个来带领送报生，有人带领20几个送报生，每天这样子。那当然，有的人就看这个好赚那他一定会去做嘛，对，那去做就让他去做嘛。因为我自己的同学，他也是这样，抢我的报论，对，抢我的客户，对，然后对拿去做，好吧，那你就去做。那我想说这个门槛这么低对，没关系，反正没有再赚就有这个对，我想说送报会这样子，那做贸易呢也是一样。我在国外接单子，对，然后找的那一些对不对行政对不对那些押汇的对不对做押汇的，那他们是不是就是可以接触到客户，接触到国外的拜，因为给东西要给他嘛，那是可以接触到国内的工厂，对，工厂他也认识，那这个对不对拜的他也认识，报多少钱他也认识。白天在你公司上班，晚上他在家自己做，所以你变成就好像在帮他打工一样，对不对？旅行社也是这样，所以为什么贸易公司做不到，旅行社做不到，都是因为人就是人的问题，都是人的问题，因为他们会私自的去做这些事情，其实这个是很不道德的事情。但是没办法，全世界都是这样子，人都是为了生存。好，那我就想说，那是贸易的这个关系那造成大家就会抢单但是至少对不对？我是一个人对不对就可以搞定一家公司的，从头到尾我都可以做，我不需要依赖，对不对？这个就是说一定非要有秘书来帮你打字，对，因为我们那时候是打电报，不是打字可能各位都还年轻，都不知道电报怎么打。王主任有打过电报吗？你们都还年轻，我们要打电报用那个对那个打一样跟打字机一样的打完了之后呢，按下去打那时候因为那时候还没有传真机传真机是后来才有的，所以我们这个过程可以说实在的，听起来是蛮有趣的很多这些伺服机器里面可能对，到现在都还没有碰过，但是我都接触过所以我都会因为自己都接触了所以都自己就会，从头到尾我都会所以我一个人就是一家贸易公司，而且我这家公司现在还在，从77年创业到现在，对不对？已经快40年。我的客户对不对还是在做贸易，有这个优点，就是他跟定你了你对你有信心。刚才我们讲有信用，他就跟着你，因为你不随便换单，你只要说换单随便换单，哪一个帮你搞砸了，你损失更重。为什么？因为你一季一季的量、颜色什么各方面都配好了，你只要说有一个来不及的话，对，那你可能就毁了。因为你看这个百货公司要，对不对？然后厂商要，就是像有一些学校制服要就是他们也是一样，他们还是要配合下游嘛，他们是制造工厂，
那制造工厂对生产工厂一定要派送给这些卖场。卖场他们一定有签合约的嘛？你只要说迟交的话，他会罚钱的、对不对？一样嘛，我们 LC 就是一种契约书嘛，对不对？今天对你这个你这个 delay， 他 delay 就会罚钱罚款，对因为我们信用好，所以就不会有发生这种事情。但是信用不好的话，那这个就是需要这个政府出面处理的。但是我们的政府跟外面像我们做的那些国家。之前的像土耳其，我们跟土耳其没邦交，跟匈牙利没邦交，跟德国没邦交，对不对？跟英国没邦交，你怎么帮他怎么帮你？有办事处，有办事处，但是办事处的人，那么天高皇帝远，他不会帮你，他干嘛来找麻烦？对不对？所以这很悲哀的。这个就是我等一下跟各位分享的，就是说，其实我们台湾是从这样的一个环境下起来的，就靠个人。我们台湾的奇迹是靠个人、小企业起来的，并不是靠政府。这个大家要知道，我们这些经济奇迹，我们这些外销外汇是靠这一些小企业到国外去赚钱回来的，并不是政府对不对补助这些中小企业上。没有，因为很多都是靠贸易起见，很多人像一些纺织业，像一些纺织里面所知道的，像一些这个宏远宏和或者是像一些这个纺织业，因为我现在还有这个棉艺等等他们这些都是靠自己，那时候自己去外面打拼，根本就是没有靠到政府什么，政府帮不了他们什么。所以这个就是说，我说。以前是你们靠个人的本事去做生意，那现在对不对？现在其实说实在的，也是回到我们之前的这个环境。其实现在你想一想，我们现在想说台湾的未来在哪里？但是现在想一想，假如是你有本事的话，你怕你走不出去吗？就像刚才我讲的，你什么都会，对，什么都可以靠自己。你今天把你放在美国你就可以生存，今天把你放在大陆你也可以生存，你放在柬埔寨、放在越南你都可以生存，你怕什么？对不对？你虽然没有 TPP， 你没有 RCEP， 对，那你就应用，你要跟美国做生意，就应用越南嘛，到越南开工厂嘛，应用越南的嘛。你要跟这个大陆做生意，你要跟这个东协，对不对？东协12+4或+6+8都考嘛，你到柬埔寨开个公司，你就可以，对不对？行销东西。对不对？那不是个人走出去嘛？因为政府现在已经是变成就是没有作用，对，你都走不出去了，你 TPP 也没有签 ，RCEP 也没有签，什么都没有，什么关系都没有对吧？那你政府出去反而就变打枪，不行啊！那我们个人走出去就好了，你什么都可以做海阔天空啊！但是重点就是自己要有实力，对不对？所以假如说现在大家都懂。都能够培养自己的这个实力，比如说你英文对没有问题，对你做这些事情，其实还有很多事情，等一下我们再分享一下，还有一些事情其实很多大家都可以做的，所以根本就不用担心。那讲到这个就是讲远了讲到这个贸易的情况就是这样，也是对我们在外面接单，然后呢内部在下雨在落雨对不对？你做的越多，你损失越大。对，做不到，因为你一定要找人来找，对不对？助理或者是对不对？这一些行政的人来帮忙压费、帮忙出口、帮忙什么？对，但是你总不能说都不交给他，那你一个人在外面跑，那没办法。所以变成就是说，做来做去还是一样，就做不到，大概也。对，生意大概就是几千万这样子的一个几千万美金，就几千万美金的这样子的一个生意，对，就是做。那后来我在想说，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扩充也没办法，所以那时候我们台湾都是这样，都是大概有20年的一个光景，就是20年的纺织业，20年的消费电子，对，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可能未来就是生物科技，20年，对。就是这样，没办法，就是说从
当初这个60几年那时候的纺织业盛况，然后一直延续下来。当然现在还有一点这个纺织业又回来了，做一些机能衣啊，像卢红啊，对不对？有一些对不对？他们就是有一些机能衣，就是在对不对？往更高层次的去发展。但是毕竟这个是少数，大部分的都是做那一些一般的。那一般的，只要我们台湾可以做的，大陆都可以做。对，所以说现在就讲说红色链，对，红色链，只要我们20年前到大陆去生产，去这个就是说去制造的，现在大陆都可以做。那他们现在要反共回来，对，所以你现在你也不用去制造成衣啊，对，你穿着 T 恤在这边可能对我们要做100块，在那边10块钱就可以做了，对啊，干嘛要做？你怎么做怎么亏啊？所以根本就是不值得去投资成厂。对，以前我相信大家有看到一些成衣厂对去买成衣，但是现在很多东西都是从大陆来，对，然后划算所以变成就是说这一些对，慢慢的就是大陆跟台湾这边慢慢的会价钱会一致，慢慢的就是说工资水准也会一致，对，到头来对还是一样，慢慢的就是好像是水平一样。那就是平衡，是平衡，但是最终还是要有实力的、能力的就能够做到。对，不是说现在环境这样我做不好，然后以后的这个假如说已经 balance 的平衡了，那我们还是做，那就是我们自己的问题。但是呢，20年前我就想到了这个问题，所以那时候对我就踏入了这个就是我们托付业。我想说，对，为了这个就是说我做什么都是有人会挖你的墙角，做什么都会有人挖你的墙角。后来我才想到说，那假如说做我自己有的东西，培养我自己才能够做的，比如说分析，股票的分析，股票的分析是我看准，我看得精准，不见得你就精准吧。好，那就是培养自己的东西，培养自己的品牌，因为品牌是你的，比如说理财周刊就是你的品牌。对，那王宝山对你所看准的分析的股票，就是你自己分析出来的。那这样总没有人可以，总没有人可以窃取你的吧？对不对？你们想一想，是不是有道理？所以，对今天要讲的一个重点，也就是要告诉各位投资自己，投资什么？投资你的知识，培养你的知识，放到你的肚子里面，放到肚子里面，人家不知道你有多少学问啊，也不知道你有多少知识，对不对？我都学，怕人家抢，我怕人家偷，对不对？而且受用无穷，可一辈子都可以用，不是很好吗？所以，对，为什么我会走到这个理财？投资这一条路，就是因为我做什么就被窃取，做什么就被 copy， 然后呢，弄到最后我自己在想说，我要做什么才不会发生同样的事情。好，那现在又发生了，现在又发生。我经营投顾，对，我是要找分析师，因为靠一个人的力量太薄弱了嘛。那我是要找分析师，好，那找分析师来都不懂啊，那不懂我是要教他。我是要教他，要把他教会了。像全市场有2/3的分析师是从我这边出去的，是我培养的，对不对？目前市场对我的投顾最多啊，对不对？你们所认识的，比如说华信证券投顾、华信期货投顾、轮眼投顾、轮眼证券期货投顾，对不对？华信这个全权委托代做操作，华信资产管理，对不对？还有这个万通投顾，对不对？这个理州投顾，还有财玉投顾等等。这些都是我最盛期，我10家投顾人，那我是要很多的分析师，要不要培训？培训吧。好，那你培训出来的这些人，对，他有可能都是听你的话吗？不太可能嘛他刚开始来的时候不会他都很听话，对，等到对他这个可以对不对做到业绩了他有大头症就出来了。对，他就觉得太厉害了，因为他很行所以他怎么得到生意对不对？好，那大家对我想你这边对不对？你这边才领多少比如说他们这个领底薪再加这个奖金嘛然后对你领几趴
对啊，你底薪多少，我加倍给你，就像那个大陆一样，你在这边领台币，那大陆付给你人民币5倍，要不要？对，你想，这怎么笨的人都会要，对不对？好，那就这样子哦，对，分析师会被挖走，培训好的分析师，对不对？会被挖走。好，那一样，培训好的理专也会被挖走，啊，因为你都培养好了嘛。那理专手上是不是有客户啊？那分析师有他个人的魅力嘛？对，变成就是我又重蹈覆辙，又去培养竞争对手。对，因为这些都是竞争对手。对，那你不做就靠自己，那自己的能力就是有限，自己的市场也有限嘛。对，你又永远不可能说都不做错，对，做错他永远有一个可以替换的，对，所以变成就是说，好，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那就多开一些嘛，从一家，对，因为一个山头只容纳一只老虎嘛，对不对？啊，所以变成就是为什么会开这么多家，就是说轮研，对不对？它是一个一只老虎，这个宝成一只老虎，然后轮研华信一只老虎。对，把那个老虎都分开，然后这样子的话，就是说这一比如说龙源有问题的话，对，那么就是还有华信在，华信有问题的话，还有宝成在，还有财玉在，就不会受影响，因为第一家的时候，他们也会把你的人全部挖走。对，就像说现在的说运通其实它就是查统计，他们就是把我们的理专全部的挖过去嘛，对不对？然后对。再把然后告诉理专说他们可以给他 double 的薪水，结果去也没有，就被骗了嘛。很多人都是这样的，所以有时候很多人就是因为不不清楚然后到了那边，然后被骗了以后，他们又能够怎么样？他又不敢回来，又不好意思回来。所以变成就是说我培养的业务主管也会被挖走。最现成的嘛，最快的嘛，挖走了对，所有的软体对他都知道，所有的客户他也有，对不对？然后公司的对不对各方面对他都全部都是 copy 过去。所以现在对外面有一些像前景公司像什么那叫做就是仿冒对，就是仿冒一样公司的一个名称，然后在那边在成立，一样是这样的。但是呢，好在因为现在的这个可能投资人也比较聪明，他们就是说相信就是说名师跟名牌，还有我那天讲的就是公司金三角，公司的品牌是第一，然后再来商品，然后来公司的服务，对，就是这3个，对，所以变成就是说虽然有损失。但是大部分还是留在原来的公司，所以大者还是很大。那像现在就是比较不景气，那一些小的就没办法支持下去，所以除非你真的就是说不行，要不然的话，你就是要把公司做大，公司做大才有竞争性，这个就是说做头部的一个情况，那再来。对不对？因为又衍生了这一个情况，对不对？好，那下一阶段上课的时候我再告诉各位为什么会成为集团，好不好？好，那我们先下一个休息。刚才我跟各位分享说为什么后来会成为集团，因为我一向我做事情都是有一个理念，我希望能够做到，就是说能够这个对这个社会有贡献所以变成就是说在2000年的这个时候，因为自己公司的规模已经有，就是这个就是统顾公司，有贸易公司，那也有这个就是说文化，就是说出版，3家的这个出版社，然后呢还有科技公司，还有生物公司，我成立了这个就是10几家的这个公司，加上头部也有20几家，所以公司变成就是很多，但是呢，变成要统一管理不容易所以那时候我就把它分门别类就是做一个分类，然后做管理，
在2000年的时候，对，就成立一个集团，然后呢，就是我们分成这个资讯力，分成资讯力，就是这边这个等一下，就是分成这个资讯力3大事业群，就是一个就是知识传播的，因为本身我们是做投顾的，刚才我有跟各位分析，就是做投顾的一定要有分析师，一定要有理专，对不对？而且你一定要能够有一群能够来做分析报告的研究员，所以变成我们要去培养这些这个就是人才，所以我们理作教育基金会，就是在做培训人才的摇篮，这个就是理作教育基金会。当然，理作教育基金会除了这个之后，还有在做课程，就是说不只是对内培养，也有对外，就是招生，能够这个是对这个一些这个就是在外面想学这方面知识的人，对，那就可以到我们理作教育基金会，到我们理作基金会网站里面就可以看得到，我们开了很多的课程，很多的课程其实包罗万象，但是最主要的就是跟理财投资有关系的，比如说股票，对不对？期货，然后呢基金，然后呢这个就是一些选择权，对，房地产等等，就是跟理财投资有关系的这一些课程，这个就是很多这个业界现在比较想上的。那当然我们还有开一些像什么手工皂对不对？还有这个就是开一些这个什么手艺面包咖啡红酒对不对？等等这些课，但是这些课毕竟是比较少最主要的就是还是在理财投资这个部分。那这个就是知识的平台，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对社会的公益我们做了这个礼善这个礼善这个关怀协会，因为我自己是贫苦出身嘛，所以我自己知道小时候就这么样的一个穷苦的这个阶段根本就是叫天天不灵，叫地地不灵，所以我有这份心想去帮助一些需要帮助的人，所以礼善关怀协会就是在帮助一些孤苦无依的老人，或者是说单亲家庭的一些这个学生，因为我自己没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可以享受好的这些培养，但是我也想将心比心，应该也有一些人像这些单亲的这个家庭他们可能想上大学，没钱可以上大学，对，所以我在这个就暑假寒假我会这个就是说办一些课程，这些课程就是协助这些这个就是单亲家庭弱势的学生，这个是由这个我们的这个社会局，还有借由这个我们学校的老师，然后去推荐，那这些学生就是属于算是比较算是比较弱势的，而且可能就是有领那个清寒，有一些像有一些清寒的，变成一级贫户、2级贫户的这一些，那我们会提供就是赞助金给他们，就是来上课的，我们给他1500块，让他来上课。对，就是你有来上课，你课上完了，我1500块给你；你没有来上课，我就不给了你来上课的，我就1500块给你。然后再来就是说，你在课程中把课全部都上完了，你是全勤的，我还有这个就是说经过考核我们还有发奖金。对，冠军的我们有5000块，对，亚军的我们有2000块。现在是2000块、3000块，然后呢，基金的，对，就有这个1000多，就用这样子的方式鼓励这一些这个就是比较弱势的家庭，让他们来学理财，因为我是觉得有钱人那些 private banking 私人银行会帮你理财，对不对？但是一些穷苦人家根本没有人会理你，而且有一些穷苦的他会觉得说我没有钱怎么理，其实错。就是因为你没钱你才需要理，对，你要从零开始，你要从小钱变大钱，其实这个是可以学到的，因为大家的错误观念都会讲说我没有我怎么理，
其实那个是不对，就好像我举我的例子，我本来是都没有啊，我是可以说是负的，就是负的，对不对？然后慢慢起来的，对不对？我以我自身的例子来，对不对？激励各位。对，还有人比我更弱势的吗？没有，这个全天下没有。我可以这么讲，全天下没有。但是我都起来了，你们为什么起不来？你们条件都比我好，为什么你们做不到？对，所以我是希望说对不对？能够以身作则。我告诉大家，其实都可以做得到，只要你愿意，你绝对可以做得到。所以课程的重点，我希望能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课程来鼓励大家。其实台湾也不用这么悲观，只要大家愿意，对，大家都能够像我这样子把自己培养好，你出去都是什么事情都可以做的。那你担心什么？根本不用担心了，大马边四海为家都可以做了，到处人家都欢迎你，所以没有那么悲观了，这一点在这边跟各位同学互相勉励，互相勉励，其实我们出去的话，对，台湾这个名声在世界各地了，都算是非常优秀，都算非常优秀。就刚才我还没有跟各位，我再讲下去可能时间会来不及，因为后面还有很多资料，对，因为还有很多故事就是我出国，去做生意，然后碰到的一些花絮对不对？相信其实这一些也都是可以给大家来做参考，对。但是这个就是说。我们以后假如说我们有时间我可以再慢慢再把这一些跟各位来做分享。那我想说，除了我自己的这个部分，那刚才就讲说，对这个基本如何创立嘛，这个知识的传播嘛，然后再来就是做公益、做知识传播，然后再来是是媒体事业群，就是我们的平面媒体，这个就是理财周刊，我们也有特刊。对不对？我们也有期刊，对不对？还有出版社，我们出书，对不对？等等，这是平面的，然后再来就是网络的，比如说网站，对，网络的。那还有就是我们的广播，还有就是我们的电视，对不对？然后呢，还有就是我们的 APP， 是5合1。我自己知道，我做这个的，就是说以现在目前的这个族群都不一样，而且现在大家都应用手机对不对？那你只要你的事业、你的产品要在手机让大家都看得到，这才算是现在应该要有的趋势。对，那你假如说一个企业里一个产品在手机上看不到，那你可能会被淘汰。我敢大胆的预言就是说你的产品只要在手机上看不到，那你可能就会被淘汰。所以金融的商品跟这个就是这些媒体文字的媒体，它就是有这个好处。它的优点就是说它没有存货的问题，而且它是靠 idea， 你一个 idea 就是一个商品，所以我才说就是靠脑力。到最后我不是讲就是我们除了有能力，我们有对不对？有这个财力，对不对？那到最后我们是要靠智力，靠智力才是最可靠的。培养自己的智力，就是放在自己的脑筋里面。所以变成就是说，到最后你就是要靠自己的脑力、智力来利用大家的产品来赚自己的财富。这个也是我要跟各位这个分享。好，那这个是媒体嘛，就是一个平台，就是说我们要教育，我们要有一个平台。然后这些平台就是各族群我们都有。那再来就是我们的这个就是头部事业群。我刚才跟各位讲的，我们就是有几家的头部，那这些头部呢，就是说能够应用到我们这个培养的人才可以在头部就业，那培养的分析师也可以在我们的这个头部可以担任我们的这个分析师，那想发展的也可以在这个就是头部事业群里面来发展。那头部事业群就是利的表现因为它是赚钱的，对不对？你要靠媒体赚钱很辛苦，你要靠头部赚钱，金融商品是比较容易的，所以这个是资讯力。好，那我们要达到什么？我要
让一个家庭，让台湾的家庭的成员，父母跟儿童，让他们有什么理财投资的观念，啊，所以呢，对，就是说我运用了这3大事业群去推动，去推动一个家庭的成员，父母跟儿童，然后呢，使用我们集团的人才库，应用我们集团的资料库，让台湾成为一个理财、理善、理健康的全民理财岛。这个就是说，为什么我会去创造这个宇宙集团，这样才是一个完整，才是一个完整的一个集团的一个概念。今天假如说你这个问我说这个宇宙集团在做什么？对，可能对，可能很多人他不会讲，他也不知道怎么讲，但是我可以不到1分钟。你就可以把宇宙集团在做什么，它的经营理念、经营方针、经营愿景，我就可以在1分钟内就讲给你们听。那你们听了就很清楚，要不试试看？对，我说对不对？这个我们宇宙集团的愿景，就是以我们的经营理念，就是要正派要做好服务，才能够这个才能够这个永续嘛，就是忠诚、服务、正派、永续，就是我们的经营理念。然后要做什么方针？就是要让顾客满意、同仁乐意，经理才能够得意，这是方针。然后呢，要考核我们集团的人才，我们是用什么？第一个要有向心力，第2个要有创造力，第3个要有执行力，第4个要有效力，第5个要能够有毅力，这是管理5力。我用这个5力来管理我们的集团的人才，对不对？然后呢，使用集团的人才库，因为公司也有100-200人嘛。然后呢，使用集团的资料库已经有20-30年了嘛。对不对？然后让一个家庭的成员，父母跟儿童，让他们有投资理财的观念。所以我成立了资讯力3大事业群：知识财商事业群、叙事媒体事业群、历史投顾事业群，来推动台湾成为一个理财、理善、理健康的全民理财大事业群。知识财商事业群、叙事媒体事业群、历史投顾事业群，来推动台湾成为一个理财、理善、理健康的全民理财大。这样清楚吗？很清楚。所以要深圳市，我们公司要深圳市，至少把经营理念要讲出来，要不然你在这边，对不对？3个月，那所学是什么？这是最起码的嘛，你要融合嘛，因为我们办公室分开嘛，对所以变成就是说集团有共同的理念、共同的文化，对不对？共同的对这个经营武力嘛。这样子的话，大家才能够互相帮助，支援一下。这个就是李州集团的愿景。那讲到这里我想对大概就是介绍完毕。